中国我所采取方。斗懒惰，工具扯业为免，不是为勤朗动心。周县的冤痕领不了他的芳心，比冰城还要冷，比刀锋还要尖利，全北京城的百姓都不能学去，给我弄清那个小伙的姓名来历。工具彻夜为名，不是为勤朗动心。河岸和寒冷在他内心翻滚堆积，陌生人是我帮的天敌，不可相信，何况他还挑战亡命。所谓的诺言，就是绝不能让他逃去城去。工具彻夜为免，不是为勤朗动心。勇敢的波斯王子上前说问，众人面前把他搂在了怀里。爱是我的名字，他能改开一切一探谜题，或许到处打听，一瞬间勇敢了中国工具铁石般的心。斗懒惰的故事有着永恒的主题，让爱的荣耀之光如同太阳照亮这片古老河南的大地。